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陈汉老师。我们都知道在学测国文科当中，只要你的原始分数往上提升5到6分，你的国文积分就可能往上再增加一个积分。在知道这样的积聚之后，我们的目标就很明确。不论同学在混合试题当中拿到多少的分数，你精打细算的如何的仔细，那你的分数最终还是得除以2。那我们的国写就不一样了，只要我们能够很明确的增加国写3分，增加国写5分，甚至更高的分数，可以直接快速的帮各位在积分上面更上一层楼。那陈汉老师要怎么做呢？其实非常简单，各位同学平常听了许多国文老师站在讲台之上侃侃而谈，滔滔不绝，教的是各位一嘴的好作文，但是当各位自己拿起了作文的稿纸，拿起了作文题目要下笔的时候呢，反而卡住了，不知道该如何的把这个题目回答的清楚，回答的完整。这就是今天老师要教给大家，我们以感性试题为出发点，因为感性试题不像知性试题那样写作的方向十分明确，而感性试题呢是许多同学的罩门，无法把自己的题材运用在作文的题目当中。我们就是以感性试题为教学的方向，告诉大家怎么样很完整的把感性试题的第一段能够写得清楚，拿到高分。那老师要怎么做呢？老师整理了3年的学测国文感性试题的考古题，老师带着大家一题一题的解题，用老师常常在课堂上教同学的感性试题破题为佳，帮助各位快速而且正确的回答到题目的要求，这样能够稳稳的拿到感性试题的分数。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期的影片，请你记得订阅、分享、按赞、开启小铃铛，我们开始。我们来看看110年学测国写题目，那我现在用这一题来告诉大家怎么样破题为佳。题目叫冰箱，各位请看甲文，甲文本我们的冰箱打开来看明亮可喜，好，关起门来嗡嗡的黑暗，文章直接破题，各位有没有发现我们的感情是冰箱。再来乙文，乙文这篇不会破题的，为什么？因为它是一篇完整的长篇，它冒题了，它把它要讲的摆在后面来表现。看看文章的题目要求，题目说了，当你打开冰箱，这边叫做你自己本人，怎么样会符合你所期待的美好生活？请你把新冰箱当作题目写一篇文章，文长不限。如果我有冰箱，各位我们要先明确的知道冰箱的功能是什么。我把冰箱的重点摆在保鲜，也就是指保存。时间如流水般一去不返，过去种种美好回忆仿佛烟消云散，纯真的面容，天真无邪的笑靥，是否再也与我无关？各位看到这边，我已经很明确的讲了，叫做纯真的面容，天真无邪的笑靥，所以这就是我今天要描写的主题，我要来破题了，各位特别注意咯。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各位我要怎么做记得吗？我要讲的是我的回忆，我开始看回忆，我愿将童年时光妥善保存，确保新鲜。这边就带出了我的主题，叫做童年时光。后面的文章从第二段开始便在叙述我的童年时光，这样第一段是不是很明确的就可以告诉阅卷的老师，我要写的是童年时光，而且我很明确的了解到保存是我要做的重要事情。老师引导完各位新冰箱的第一段如何写作之后，带大家来看看这个题材有什么方向我们可以来思考。首先冰箱我们要了解它的特性是什么，冰箱拿来冷藏，所以第一个叫留下，整理。冰箱需不需要整理？需要，有些东西根本不必摆进冰箱的丢掉，有些东西摆进冰箱久了必须丢掉。各位象征什么？留下的是某段好的回忆，整理丢掉的是某段回忆，对吧？所以各位有没有发现冰箱的特性，你可以有不同的方向来书写。总而言之，围绕着都是什么？都是你的生命经验，都是你的生命故事，只是选择把它永远保存，或是实时的整理，放下该放下的，丢掉该丢掉的。这就是冰箱带大家的思考方向。好，我们来看一下109学测国写的感性试题。这题分为甲乙两篇文本，甲文本讲的是苏东坡的故事。苏东坡讲什么呢？他想要隐居的生活，最后面两句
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它是跟隐居有关系。乙文本呢，讲的是陈烈先生他在山中岁月，就山居中的恬静，让人感觉到了种种的自己的想法被启发。看一下问题，问题这次没有分为两小题，它只有一题，而且呢，很明确的题目也给了各位，叫敬业情怀。这篇文章最容易出问题的地方，其实在这边。甲文或乙文的体悟啊，题目当中一定要连接甲文或乙文，他没有讲到或自己，所以这个地方不能够延伸出跟甲文乙文没有相关的内容啊。我们可以把甲文跟乙文两者不同的观点先明确的体会清楚，接着在表现的时候呢，也帮他避雷分明的分类。苏轼面对人生种种挫折不顺遂，即使积极以对，却仍不免萌生了隐逸之情。那我们接着呢，再说明的就是陈烈，而陈烈面对山中恬静之景，反思了他生命的可爱之处。各位看到这边就知道一件事，因为我要甲文或乙文，所以我选择的会是谁？我选择的是后者。现在呢，我们把甲乙文说明清楚。各位没有发现，虽然这篇没有讲第一题、第二题，叫我分开回答，但是其实他题目已经打包在内。他的这一题一定要让我明白甲乙文本的内容，才能够作答。接着我只差临门一脚。这种热情是我在敬业中也曾有过的体会。我要写的便是陈烈先生在这边提到的生命可爱之处。这句话呢，叫做我也曾有过，代表我有同样的一种经验。那这个经验便是我在后面的文章当中要仔细的介绍给读者，给阅卷老师的。这样就很明确的说明了我连接的是乙文而非甲文，达到了自己经验的破题方式。介绍到这边。解完敬业情怀的第一段以后，我们一样看看这个题目有什么在写作方面同学们需要特别注意的。首先，甲乙文本题目规定甲文本或乙文本，其实这个题目在出的时候有一点陷阱。来，我们看苏轼跟陈烈两人，他们的立场不同，他们的论调也不一样。老师写在这个地方，在题干当中已经有告诉你，苏轼属于远离尘世的想法，而陈烈呢，说天地啊是我的根本用情之处。各位会发现，我们的苏东坡一定是他在仕途方面有一些不顺遂，所以呢产生了这样隐居的心情。各位现在正处高三，正是青春年华，对未来有无限憧憬、美好幻想的时候，怎么会像是苏轼这样呢？我们可不可以写这样子远离尘世的想法？我给各位同学建议是不要。所以这个题目我们要写得好，写得完整跟漂亮，一定是属于积极的，属于热情的。天地是你的根本用情之处，因为人世间有你太多喜爱，有你太多希望追求的种种以及不舍，这才是我们应该要表现发挥的地方。如果同学站在苏轼的立场上来写这题，会不会有好的表现？老师不能说一定不会，但是要写出好的内容跟题材来，毕竟以各位年纪来说是比较困难的，同学要特别注意。各位，我们来看108学测国写感性试题。这篇文章有文本甲、文本乙。那文本甲或文本乙呢，它的重点回答在问题一的地方就能够处理好了。但是呢，问题二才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一个重点，叫温暖的心为题。写一篇文章分享你自己的经验跟体会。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按照陶潜或外公的善意来进行自我的发挥，或者用个人的经验及体会。那这个题目要怎么样可以在第一段写的完整破题为佳，其实是这样哦。我们看到温暖的心，同学会想到很多都属于温暖的心，对不对？就是你身边周遭的亲情啊、友情、爱情，这些种种全部都属于温暖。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要怎么样写的完整。首先，你先要掌握清楚一件事，题目很广泛，题目是非常广的，你要如何的把它给变得窄。什么意思？你今天要写题目，你不可能像刚刚陈汉老师所说的全部都写进去，你把全部温暖的心都包含在内，不太可能。所以我们今天要掌握一个重点，就是你要站在什么样的角度来写一篇文章。你的文章只有一个主题，所以我们把主题给确定了，后面才有内容可以来发挥。我现在呢，按照我自己如果在写这个题目会怎么做，温暖的心我想写的是
大爱精神，也就是我不认识你，但是我愿意伸手帮助你。温暖的心在生活中以不同形式呈现，可能是父母亲无私的亲情，也可能是同侪之间的友谊。那我们举两个例子就可以了，如果举太多反而会喧宾夺主，造成篇幅花太多的内容在没有意义的事上面。那其实举两个就已经很明确的可以表现我们的第一句的意义在。那接着老师便带大家看到最重要的切入点。但我认为最难能可贵的是在人情遇见交薄的世道中，各位有没有发现红色的笔告诉你我要写的主题就用红色的方式来呈现了。在世道中做出什么样举动的人呢？人愿意伸出援手，无私的给予别人关怀，给予别人帮助的这些人们，这就是最温暖的这颗心。主题呈现出来了，代表什么？我不要写亲情，我也没有要写友情，我写的是一种大爱无私的精神。从这边就可以明定我的主题，后面第二段就按照这一题我所切定的范围去做线索。看完第一段快速破题以后，老师带大家来看一看温暖的心要怎么写。首先，温暖的心，老师要先问大家第一个问题，为何温暖？这个问题非常的重要，今天它让我们感到温暖，是因为第一点还是第二点？是锦上添花还是雪中送炭？各位不用我说，答案你一定很清楚，一定属于雪中送炭。为何感到温暖？我们以父母亲为例，各位平常会跟你父母亲斗嘴，会惹你父母亲不开心，但是你父母亲无条件的爱你，各位这就叫做温暖的心。今天我们的社会上人与人之间的距离疏远，我们人情之间冷漠淡薄，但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下有人愿意伸出援手帮助一个他急需帮助的人，这个叫做温暖的心。所以各位，温暖的心为何温暖？因为锦上添花容易，而雪中送炭难啊。掌握住为何温暖的重点就可以啦。进行国语文写作并不是创作，而是测验。在创作方面，各位可以天马行空，不受拘束，但既然是考试，我们就必须有时间的压力、篇幅的限制，种种因素考量在内。同学可以试着修改一下平常写作的习惯，在你有意识的调整以后，我相信各位都可以有立竿见影的进步以及收获。记得订阅、分享、按赞、开启小铃铛。如果还有其他的问题，也欢迎你留言告诉老师。我们今天到这边，谢谢各位，再见，拜拜。